这个男生拍也有很好的好处，会怎样？壮阳。哎，第一壮阳，这是不言而喻的了，是吗？对，所有的这些病都治。另外还有一个对老人家，所有各种各样的射护线的问题，老人家起也很多，有的起好几趟。啊，拍完拉完，当然一定要和拉筋配合，一边拉一边拍。另外，你的大小便会通畅。哦，另外你便秘的人可以拍这里。对，然后它就自动的就开始消下来了。哦，并不是说我为了减肥而减肥，而是为了治病。这很多淋巴哎，这个地方。还有一个副作用，美容。哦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你越拍，你这个地方出的痧越多，脸上的斑就越少。啊，而且你看这么多嘛。对，另外你便秘也是这样。如果你的大小便通畅了，脸上的这个斑也就越少，就不会那么深了。对，而且还有哪个呢？就教你就是拍手手背，你拍他们一下，让他们知道力量。来，手放你的膝盖，自己放好。对，对，就是这样。这么不客气啊！我用的劲比你这还大。来，他没有知道，他不知道，快点。哇，我这个很容易丢胸哎。没事。因为我被拍过，所以我故意让你们感受一下。小雪老师是要叫他怪拍手背，啪啪这样子。有很多人，你让他自己拍手啊，他说：“你看他拍了十分钟，他说呀，我怎么拍不出来啊？”我说：“你换个人一拍，马上就拍出来。”这个手臂这样拍下去也会像这样子出痧吗？对呀，当然。拍手是干嘛？拍手是做，比如说手背上为什么呢？所有各种各样类型的便秘，拍手的疗效就特别好，因为有一根筋叫大肠筋，大肠筋、三焦筋都从手背上过，而你这么拍，再配合这边是阴筋，这边是阳筋，你拍的话，对你的头痛，还有这个失眠、便秘、消化整个系统都有很多的好处。哦，哎，你要把这个病就这么拍走了。哦，那膝盖要拍吗？哎，另外就是拍膝盖啊。拍膝盖的话，首先是拍正面，正面啊，就这么拍，对，拍的也是劲越大越好啊。正面拍完了之后呢，再拍侧面，啊，哎，有点。我跟你说啊，昨天我在一个朋友家里头，也是在台北，当场一个女孩子拍这拍了一段，拍这不到一分钟，全部都是黑疙瘩。当然，因为这不方便，在家的时候也一定要是，对，面对就是直接。拍在皮肤上，对对对，直接拍到肉，对，这会也是会立竿见影，对。哎，那个膝关节不好的，关节退化的。好，还有除了这个，还有一个没讲完，反面你可以把手伸直了再拍啊。好可怕，反面也拍啊。对，膀关节在反面。还有个办法更简单，就大家站起来这样一弯腰拍啊，一弯腰，这后头就可以拍了，看见没有？对。下面注意到没有？这个膝盖的前后左右全部拍到了。这上头有哪几条筋呢？有肝筋、脾筋、肾筋。哎，你们俩够了啊，回家再拍啊！你看他已经开始出黑疙了，你看他再拍就出了。他要再拍一分钟再全出来。哎，你为什么能踩好？那脚出黑疙瘩是什么意思？你就得拍几下，黑疙瘩一样都是毒啊，有寒有湿，这通称为伤。所以在道家本身它就不叫拍打。道家呢，它叫吊伤，就是说你这个里头有很多的伤，包括跌打损伤啊，和各种各样的风寒暑湿的这些邪气啊。你通过拍，慢慢的吊，把它吊出来，吊伤，伤是受伤的伤。嗯，包括我们有车祸啊，还有打球运动的时候受的损伤，你这个时候照着那个伤口，因为已经是很多年前的事情，但是有时候天气一变化，它还痛，隐隐作痛。嗯，你这个时候就照着伤口那个地方拍。再拍。就是掉，就把这个伤掉，沙掉出来，哎，淤掉出来了，慢慢的这个痛就会。其实沙应该这样讲，沙掉出来就好，就不要再继续拍了。我的观点是跟大部分的，因为拍不是我这一家，很多都拍，有的人还别说拍胆经怎么拍一下，我们不是，我们要拍就卯足了劲照着这个地方，拍上十分钟、二十分钟，甚至一个小时、两个小时。拍那么久？看你的病有多重，比如说有一个大陆很有名的一个医生，他的这个牛皮癣就治不好，我就让他拍。我其实让他就拍全身拍打拍两个小时，他觉得不够，当天晚上回家拍打四个小时，哦，连背他都拍了，我都奇怪，我说你背怎么拍的？他说他在缅甸买了这么长一个鞋拔子啊，就这个鞋拔子也拍，就是全身拍的青一块紫一块。那他的同事都是医生啊，说你这不是自残吗？他说我拍下来两个星期的结果，20多年的牛皮癣没治好，治好了。
所以是可以拍，因为他真的，他如果是微血管破裂，可能三天都不会退，可是很大部分人都会退的。刚才不是讲更年期综合症，还有什么失眠吗？嗯，这种拍我已经接到了好几个台湾读者的来信，就是拍完拉完之后失眠的这种拉。拉筋啊，拉筋，效果就特别好。来来来来来，帮你拉筋。还要拉筋、啊？哎呀，今天这对你真好，特好啊！来，啊，我现在要拉筋啊，特好。拉哪里？来，我们需要一堵，我们需要一堵墙。你应该，您的身高两个凳子就够了。三个。什么三个？太多了。来，我们需要一堵墙，小兔来。真的吗？对。哎呦，我这短短腿，可就你要尽量的坐在前头，对对对，对对对对。然后好，躺下。躺下。对，躺下。对，好，还要往前一点，你把腿搁在这个上头，你站直就好了，就站直好了，就是这个是它是一堵墙 ，OK， 手放在后面，尽量放在后面，你像它这个呢，大家看到没有？哎呦，它这个，尽量的把它拉的越直越好，你往后站一点，哎，已经痛不痛？痛啊！哪里痛？这后面都痛啊！凡是我要检查大家的腰有没有问题，都不用看腰，只要这个地方痛。都是腰有问题，那么腰的问题呢又分两种，一种是腰椎有问题，一种是肾有问题，大部分的人是腰和肾都有问题，尤其是过了三四十岁以后，所有的人肾气都下降。刚才不是说吗？更年期综合症就是这个症状，所以就尽量的往后拉。那像您这个已经80岁了，您的肾还可以吗？因为肾可以，所以活到80岁。80岁，所以各位，你在家里呢，就是一个凳子就可以了。然后呢，一个背靠着墙，你的脚靠着墙靠着就比较方便，靠着门框也可以，对对 对， 对，这样子拉就可以了。酸呢？好，下来。酸说明有效果。哇，爬不起来了。但你看现在走两步的话，他可以感觉到左右。你现在走两步，你看左右腿有没有区别？一边轻一边重，应该你走两步。有啦，这边。刚刚拉那么紧，忽然放松，当时一阵爽快，走起来还蛮松的，拉很紧哎。今天播出，明天所有的公园就会都在拍。OK， 好，所以要好好的，这个要好好的解释一下，对不对？哈，这边有几个图哦，有个手的图哦，请肖大侠解释一下啊。这个是拍。刚才手腕手肘部分拍出来的沙，这个呢是拍膝盖，看见没有？哦，这个人呢，这是一个年纪比较大的一个老太婆，她呢就很肥，但是你一拍，你看见没有？拍出来一个，看见她的肝经、胆经、脾经都有问题啊。那么原理呢就是一样，所有的病无论什么病，它都有一个共同现象，都是经络不通。那么经络不通。你打通经络就治病，所以我们可不可以这样讲？打通经络的比较肖大侠的意思比较简单，就是拍手肘 ，OK， 还有关节，还有几个比较重要的地方，头，不，双手双脚，因为手背和脚背，脚底，因为你拍别的地方手心已经拍了，再把手背再一拍，因为双手双脚是全身12经络的起始点。所以你要把它拍足了之后，通治百病，很多病都可以。这个手掌也要拍，那脚掌呢？脚掌一样，你把脚一翘的话，这就可以拍，很方便的。拍。另外的话，还有就是拍这里吗？可以，还有手，还有背都拍。对对对对对，还有内踝、外踝。那哪？踝关节都是，这是内踝，还有外踝都可以拍。对对对对对 ，You're right， 对，就这么拍。Thank you。你如果再这么拍下去的话，你就会发现。它会产生一个很大的副作用，就是你以后想得病都很难了。真好，这叫副作用啊！哎，话是这么说的吗？啊！另外呢，你刚才提到拍头，如果是保健的，从保健的角度讲的话，头经常拍，不管是这么拍，还是用这个手指尖拍，都很有好处。没事你就可以拍，随时随地，包括你在等车或者在车上、飞机上，没事你都可以拍。另外就是感冒。头痛你都可以拍，因为感冒的时候你拍，有时候你会觉得那个寒气嗖嗖往外冒，这个时候就等于他在排寒，你也可以说他也是在吊伤，都把那个伤往外吊嘛，一般的人都对这个技术性问题的话，就一分钟就学会了，半分钟就学会了，最大的问题不是技术性问题，都是大家
缺乏信心，大家认为这太简单了，怎么可能治病呢？所以刚才苏欣，其实我们这样拍拍，我们全身也热起来，对，就热起来。其实强迫自己运动也是一种运动，拍打法运动，对不对？其实你知道为什么我很怕吗？因为我本来就是那种凝血的时间需要比一般人长一点的，所以我就想说啊，我那跑，我感觉我怎么？所以如果说真的有凝血的问题哈，或者是皮肤真的是溃烂呐、目前可能还是要，如果这边有伤的话，当然有溃烂的那他不能拍，不能拍的疼掉，因为我们的淤啊、肺的这个就是肺处啊，或者毒素都是在这个关节上，会比较淤滞，比较不通。